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古今。今天我们介绍一下韩版在11月9号所更新上来的东西哦，就是这个新的装备组合。这次加码了4个新的装备组合，另外还有两个旧的组合，把它改善了它的效果，把它的效果提升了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看一下它的装备组合吧。装备组合。好，首先第一个是我们的屠龙者收藏哦，那它的能力是冲晕命中加 5%。那他所需要的东西是有这个紫变屠龙者、紫娃屠龙者，还有龙之手环，另外还有一个他的一个腰带哦。只要你拿到这次的东西，就可以触发我们的这个屠龙者的收藏哦，拿到我们的冲晕加5%。好，接下来第二个装备组合是我们的混乱的混沌，那他的能力是恐惧命中加5%。那只要你有这个红变混沌的炼金术师，还有我们的紫娃黑暗哈丁，还有加七的这个白色披风，就可以拿到这个装备组合喽。哦，他的能力是恐惧命中加5%哦。好，接下来第三个装备组合是我们的四具的领导者，恐惧抗性加5%。那他是需要这个红变四具的炼金术师，还有我们的紫娃帕拉丁，还有加七的这个头巾哦。接下来是我们第四个一个装备组合哦，光田弹药并不简单。那它的能力是远距离命中加3，近距离伤害加2，远距离伤害加2哦。那它里面是要有这个格力特工哦，红变格力特工，还有它的一个蓝娃安迪斯哦，黄金安迪斯，另外有紫色的弓箭是雷佛奴弓加7的哦。只要有这三个，就可以拿到我们这一大堆的能力哦。好，接下来第五个是我们的胜利的枪声。那他的一个能力是远距离暴击加5%，远距离命中加3。那他的一个内容有这个紫变斯摩格、紫娃冰之女王，还有加8的解放步枪。只要你有这三个东西，就可以拿到我们这一大堆的能力哦。好，接下来第六个组合是这里由我来走。那他的能力是防御负2，减伤加1。那他的内容有这个红变家门守护者，还有我们的巨大的守护蚂蚁，另外还有守护者面甲加5的，另外还有这个守护者项链。好，只要有这一些，我们就可以拿到我们守护者的能力哦。好，接下来是我们第七的组合，是我们的火之守护者，能力是力量加2，火属性伤害加1点。那它的内容是需要有这个红变火属性守护者，还有伊佛利特，还有我们的弹药的火灵戒指，还有这个一般的火灵戒指哦。只要有这四个东西，就可以拿到我们的力量加2，火属性伤害加1。好，接下来第八个是我们的水之守护者，他的能力是智力加2，水属性伤害加1点。那他的一个内容有这个水属性的守护者，还有我们的这个绿色青蛙巴克修，还有这个弹药的水晶戒指，还有一般的水晶戒指哦。好，接下来第九个是我们的这个风之守护者，能力是敏捷加2，风属性伤害加1。那它的内容有这个风之守护者，还有我们的巨王驾驶骑哦，披风的驾驶骑，还有我们的弹药的风铃戒指，还有这个一般的风铃戒指哦。接下来第十个是我们的地之守护者，能力是体质加2，地属性伤害加1。那它一样是有这个地之守护者的一个红变哦，另外还有我们的红娃僵尸王，还有我们的这个地灵戒指哦，闪耀的地灵戒指，还有一般的地灵戒指。好，那以上这些就是我们这一次新增的装备组合哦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很喜欢啊？因为这一次的更新啊，还有将原本的装备组合做了一些调整哦，把他们的能力变得更强哦。有两个，第一个是这个特罗斯的师傅哦，他的能力是冲晕命中加8%哦。那他的内容是需要有这个红变的甘特，还有紫娃甘特，另外还有这个金装哦，金色的手套哦，甘特的惩戒哦，有这三个就可以拿到我们的冲晕加8%哦。接下来是我们第二个更新的装备组合哦，是我们的这个最强的骑士。那他的能力也一样是冲晕命中加8%哦。那他的一个内容有这个金变白金的紫王骑士，还有紫娃白金骑士，还有紫王骑士的刀哦，紫王骑士剑哦。
只要有这三个就可以获得我们风云加8%的一个能力哦，非常 OP 哦。好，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介绍的装备组合更新哦，有10个新的，还有2个旧的调整哦。好，那我们的介绍就到这边，我是苦精，我们下次见，大家要记得订阅哦，拜拜。